好，请看111年会考的第8题，多项式呢 39x 平方加 5x 减14可以因式分解成 3x 加 a 乘上 bx 加 c， 其中呢 a、b、c 都是整数，求 a 加 2c 的值是多少？这个题目呢考的就是十字交乘法。首先来看一下，他说这个 39x 平方的39呢，可以分成一个 3x 跟一个 bx。那这时候就太清楚了哦，39可以分成一个3跟一个 b， 那也就是说这个 b 呢就会等于多少呢？ b 就是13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再往下做哈，39拆成这个3跟13，因为呢这两个呢乘起来呢会等于39，所以呢 39x 平方呢我们就拆成 3x 跟 13x。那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看哈。这个负14要拆成多少呢？负14其实就7、2、14，对不对？7、2、14。那因为这两个数字呢，乘起来呢要等于负14。既然乘起来是负的，那代表说呢，它是一个正一个负。好，我们来算算看哈，一个正一个负。7、2、14，就你说老师，那正负为什么一个在上面，一个在下面？我们先随便。这个试试看，反正这个有时候要试很多次，对不对？7、2、14，问题来咯，这个7呢，你如果放这个上面的话呢，一乘起来哇太大，所以呢7呢应该是要放下面，下面是7，上面是2，所以就是7乘以2，也就是说正2乘以负7乘起来等于负14。那这样对不对呢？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哈。这个首先呢，先看这边，2乘以 13x， 26x， 这个不是交叉相乘，这叫十字交乘。好 ，3x 乘以负7，负 21x， 26减21， 26x 减 21x 就会等于 5x。这个 5x 呢，跟中间的 5x 是一样的，代表我们算对了。那所以呢，这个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哈。这个题目呢 ，39x 平方加 5x 减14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叫做十字交乘法，不是交叉相乘，十字。那为什么叫十字？因为最后呢有一个类似十字这样的一个感觉，所以叫十字交乘法。那十字交乘法呢，我们可以把这 39x 平方加 5x 减14，把它因式分解成哪两个式子呢？第一个叫 3x 加2，第二个叫 13x 减7，所以呢可以把它因式分解成 3x 加2乘上 13x 减7。好，我们跟题目的这个样子呢来比对一下。题目说呢，这个呢可以把它分解成 3x 加 a 乘上 bx 加 c， 所以这时候呢你一比对呢，你就可以发现。这个 a 就是2 ，b 就是13，那 c 请注意一下 ，c 不是7哦 ，c 叫做减7就是加负7，所以 c 就是负7。那我们把它整理一下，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发现 a 等于2 ，b 等于13，c 等于负7。那题目要说 a 加 2c 等于多少？2加上2乘以负7。2乘以负7就是负14， 2加上负14，所以等于负12。最后的答案就是负12，所以这一题答案选 A 这个选项。好，这个是因式分解，考的是十字交乘法。事实上呢，会考呢非常爱考这个十字交乘法，尤其是这个二次项系数不是1的哈。那有时候呢需要把它稍微的分解一下，分成两个数字，这个是会考常常考的一个问题。我们先讲到这边。